多人在问说，怎么样用羽毛来去触碰我们的泡泡？那其实最基本的就是你的羽毛要沾湿。如果没有沾湿的话呢，那理所当然的，如果你的羽毛没有变湿的话，碰到泡泡就会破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将这个羽毛沾湿。好，你们就会看到这一根羽毛呢，就会稳稳的附着在这一颗泡泡上面。那你们就可以开始做一些泡泡动作。